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薛英，欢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。我要赌上爷爷的名义，因为真相永远只有一个。经典武侠小说《四大名捕》改编的同名线上游戏《四大名捕 Online》，要带玩家们回到北宋年间，化身豹子头之高手，高手高高手，来抓贼破案，缉捕追凶啦！先下下。由著名武侠小说经典《四大名捕》同名改编的线上游戏《四大名捕 Online》官网正式揭秘上线喽！游戏小说系列作品中，窥金师的故事发展为开端，以北宋年间国力衰退、奸臣当道，神侯府集结四大名捕的徒弟无情、铁手、追命和冷血为故事背景。玩家将化身办案高手，与四大名捕一同运用智慧破解天下奇案，一同捍卫江湖。本次官网除了释出四位关键灵魂人物的人设情报之外，还推出了缉捕追凶全民站出来的宣传活动，只要参加还有机会获得四大名捕窥金师原著小说一套哦。喜欢四大名捕原著小说的玩家们，赶快上官网瞧瞧吧。